那显然你的打呼不小哦。不小，而且有时候那你知道你打呼有多大吗？我就像王医师说，我其实有时候你自己太累，你会听得到，而且有时候会自己被自己打呼声音吓醒。你们会吗？就是睡到一半说，原来自己刚刚怎么打一个这么可以大声？振兴一下收视。再谢谢，我试一下。要真的要这样做，有点难，有点难，有点难啊。有点难，真的，因为它是整个是从鼻子，它不是对这鼻腔。我今天才知道原来是，啊，个小声声，对，可能，而且中间可能还会有抽蓄，这样停顿。小挂，收视破表，真的就全能了。无影，大概伊无大声，伊大背楼伊都听会到。